朋友们好，欢迎你们回到我的频道。咱们先欣赏一下这两颗开着白色花的蝴蝶兰。这两颗白色的蝴蝶兰呢，在去年年底和今年年初开始开花。那现在接近五月份了，它们呢都开始凋谢了。我今天呢要给大家说的就是，如何呢给已经凋谢的蝴蝶兰施肥，也就是说呢要先给它们做个月子。所谓做个月子呢，就是我们中国女人生完孩子以后都要补养补养，经过补养以后呢，身体就变得强壮了。那人家都说女人如花，花呢也是这样，她们开过花以后，很疲惫，所以也要给她做个月子。看我的这一盆在酒杯里养的花呢，状态是很好的，其实现在，但是也能看出来，它因为开完花以后呢，叶子的颜色就不是那么油亮亮的，根呢还不错。那这一颗花呢，它只剩下三片叶子了。还有一片很小的都不能算了，那个叶子它几乎就是快要掉了。那像这个情况下呢，我就要给它施长叶子的花肥。这个呢，就是蝴蝶兰专用的长叶子的花肥。这么看更清楚一些。那它呢，很适合就是蝴蝶兰刚刚开完花以后给它施用。特别呢是你发现它的叶子不行的情况下，非常少的情况下。那像这一颗蝴蝶兰，也是刚刚开完了花，我剪掉了花杆。那它的状态呢，可以看出来根呢很健壮，这么多根。我也不给它换花盆了，看得出来它挺适应在这个花盆里的。这是一个中小型的蝴蝶兰，有这么大的花盆应该够了。那它的根很好，叶子呢也还有好多，数一数应该有六片吧。那它的叶子呢其实也需要养一养，但是不像前面那一颗，只剩下三片，所以呢我就决定给它用另外一种花肥。这个花肥呢是我经常把它拿出来给大家看的，这个花肥特别好，它 all purpose 就是很多花都能用，蝴蝶兰一样是可以的。它有氮磷钾三种花肥在里面，比值呢是一样的。那用来给花后的蝴蝶兰施肥呢也特别好，特别是你感觉到这颗花还挺健壮，叶子还挺多。你觉得它的状态不错，所以呢，像这种氮磷钾比值相同的花肥呢，给它试一试，它可能呢很快就恢复好了，就可以再复花。这个花肥里它的氮磷钾比值相同，那给它养叶子的同时呢，也给它提供一些磷钾肥。我一直呢尝试每一颗蝴蝶兰用不同的方法去养护它们，因为我觉得每一颗蝴蝶兰它都有自己的个性，自己的状态。如果用同一种方法去养呢，可能呢有的就长得好，有的就长得不好，有的说不定呢就徒长叶子。那像这一颗花，它已经这么多叶子了，如果单纯给它是长叶子的花肥呢，那它就一直长叶子。不知道什么时候再开花了。那现在呢，我就把它放到了这个小盒子里面。这个花肥呢，已经被我搅拌得很均匀，所以绝对不会伤到根了。把它浸泡在里面一段时间，可以根据呢它上面的这个水台有没有潮湿来决定它有没有被浸透。如果潮湿了呢，就可以把它拿出来了，
时间长短呢可以自己根据情况而定，但是最好不要时间太长。不过我有忘记的时候，有时候放了一夜，第二天早晨才发现，哎呀不得了，我的花怎么放在这个里面泡了一夜。不过呢也没关系，没事儿。如果这颗花没事儿，就永远没事儿；如果这颗花本来有事儿，那稍微弄一弄，不小心它就出问题了。现在呢，我来把这颗在酒杯里的蝴蝶兰呢，给它施肥了，就是我刚才给大家看的长叶子的花肥。先给它呢倒一些水，这个水呢是我早就准备好的，这个是吃豆浆的瓶子，留着呢放一些清水。蝴蝶兰呢不喜欢那种刚刚从水龙头里放出来的水，那摆两天呢好一些，散掉很多露气。那现在呢，我再给它放这个养叶子的花肥，我给它放的量呢非常少，养叶子的花肥不能太浓。我觉得呢，薄肥勤施永远是一个最好的原则。我呢都是要看这个瓶子上的说明的，然后根据瓶子上的说明呢来调整我给蝴蝶兰施的花肥，通常呢都只有它建议剂量的四分之一这么多。那我经常用呢我就有数了，像酒杯里这么多水呢，我就大概放比绿豆大不了多少的一点点花肥。那这样呢，继续要用这个小棍子给它搅拌搅拌，都要把它化开。这个天呢水还是比较凉的，所以你不搅拌呢它真有结晶体的，不会化开。我有过不小心把根烧到的经历，当时我觉得我给蝴蝶兰施花肥的时候用的挺淡的，怎么会伤到它的根呢？后来发现呢，就是我把花肥放到水里去以后，没有让它完全融化，那个结晶体呢会马上烧到根。所以还是得小心一些吧。蝴蝶兰呢也有它娇气的一面，那注意一些就好了。那现在呢，我把这两颗花呢都放到了这个容器里，给它们坐月子啦。一个呢施促叶子的花肥，一个呢施既促叶子又促花的花肥。那我就希望呢它们能越长越健壮，那么下一次开花呢花能开得很多很热烈。好，今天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喜欢的朋友欢迎你订阅分享与点赞。